就这吱嘎吱嘎的响声，开起来得有多闹心。车主啊实在受不了了，必须得修了。经过检查呀，确准了他这台车呀是传动轴的十字轴损坏。当我跟车主大哥说了，我说你这个传动轴里边的十字轴坏了，需要更换十字轴。车主大哥呢却露出了诡异的笑容。我当时呢有点不太理解，是我维修方法不对吗？最后车主大哥说了，我问了2家呀，都要给我更换这个传动轴这个总成，没有给更换这个十字轴的。这个时候啊，我才明白了，还给我整了一愣啊！这一天天的，我看修车呀全是套路，就做到哪坏了就修哪就完了呗。说话之间呢，这传动轴啊已经拆下来了。咱们首先来看看这个十字轴啊，由于时间长了，过这种泥水的路面，导致了里边严重的上锈啊。这里边啊有轴承的。这个传动轴啊，之前呀也不知道是修过是咋的啊，锈的非常的严重，而且我看还拿电焊呢，还焊了一点，也不知道啥意思。这种严重上锈的状态呀，必须得喷一下我们家的镇店之宝除锈剂，喷上去溶解一下这个锈点呢，一锤搞定。看这除锈剂溶解的快不快，全部渗透到里边的轴承套子里边了。其实呢，更换这种传动轴里边的小十字轴啊，不太好换。个别的修理厂啊，真的不愿意给你更换，麻烦。这个小十字轴啊，才几十块钱，谁都不爱换。给你要多了吧，不是；要少了吧，耽误时间。这也反映出来了现如今的社会状况。人和人之间呢，如果没有利益上的关系，谁跟谁俩都不能成为好朋友。我修车的理念就是以修为主，尽量不换。像这种原车的传动轴的品质，你后换的传动轴根本跟它比不了。在我的面前呢，是绝对杜绝更换总成。有的修理工啊说呀，这种十字轴啊不好换，一换呢换半天，要不了多少钱。其实要我说呀，像换这种配件啊，只要你呀操作正确，没有不好换的地方，只不过呢是你会与不会之间。你不会的人呢就会说它难换，如果要会操作的话，这个非常简单。这个十字轴啊，咱们呢也管它叫万向节。它这4个脑袋上呢有4个轴承，安装的时候啊不能用锤子砸。我采取的方法呀，就是用这种台钳呢一点点的把轴承给它挤进去。如果你用锤子砸呀，就会把里边的轴承里边是滚针轴承，很容易全都给它砸掉了。修理工在干活的时候有的时候该用大锤用大锤，该用小锤用小锤，不该用锤子的时候你不能用锤子。用台钳呢一定把这个轴承顺到这个十字轴里边。当这个滚针轴承呢完全顺到这个十字轴这个轴里边的时候再用锤子凿。不要听别人怎么指挥你不要用锤子凿。那修车不用锤子能行吗？那还有一句话说的好呢，炸雷呀炸雷呀，改革经济抡大锤。修理工修车要是没有锤子的话，跟断了条腿一样，还不用锤子这那的。十字轴已经安装进去了，最后一步呢，咱把卡簧给它卡进去。咱们的这波操作呀也就算完事了。4个卡簧最后检查一下卡没卡到位。在这里介绍一下，我是一名做汽车维修正能量的修理工。老铁们你们的爱车如果有问题困扰着你们随时都可以来咨询我。不管你们是不是我的粉丝，我都会为你们的爱车排忧解难。每一台车必须做到以省钱的方式把车修好，也不辜负你老铁找咱一回。我为老铁们省的钱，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吃，它不香吗？下面的操作就是把这个传动轴给它还原到这个车上。咱们呢装完之后再听一听有没有之前那种吱嘎吱嘎的响声了，听起来确实非常的闹心。紧完了最后一颗螺丝咱们呢再给它转动一下，看看还有没有之前的那种吱嘎吱嘎的响声了。问题已经解决了，车主大哥也高兴的差点没跳起来。